跟姐姐在做啥好吃的？做老窝饭。老窝饭。我看一下都有啥。就那个。哦，这个菜心。凉拌是吧？对。然后放点小芝麻。对。我记得你做过。香。这个菜是从那个四川那天摩托来时买的，给买了好多。没有了。没有了，吃太快了。动什么动呢？看下这个。也不能吃了。丢了。不用管这个东西了，去给我买个味精吧，家里面没有味精了。味精啊。要上手吗？用手弄。给老拌那个菜呢。这老窝也要套袋子吗？有时候会套，有时候会套。要看家里面有没有客人啊，看有我以为有没有客人，有客人要套，原来看家有没有手套啊。这个是在做啥？这要做也是老挝美食。然后这个我要出来，这个就是那个香蕉，不是它要先摘香蕉的心是吧？开花那个心儿。对。你怎么做？这个炸一下，然后倒里面，再放点盐味精就可以吃了。等一下看成果吧。好。我也尝一个。好吃。它这个小的芝麻奥秘。你这个小芝麻特别香。从老挝带过来的。主要有这个小芝麻，没这个小芝麻也没这么香。对。弄好了，等一下我在网上学到了一招，就是那个止咳的。止咳？就是给你弄点那个水，几种东西加在一起，弄点水，喝一下会止咳润肺。不是咳嗽嘛？喝点那个，等一下会减轻你的咳嗽的。等一下试一下，简单。好。恋爱满了，好久没有吃那个麻辣片了，刚从街道又去买了2袋。爸爸也很喜欢吃，爸爸1袋，给我们放1袋。给爸爸1袋去。来吃饭，一起吃吧。好。尝一下。就是那个腊肉，就是那个青菜，老拌那个青菜。还有麻辣片。姐姐喜欢吃麻辣片。不够。你不能吃哦，你现在感冒咳嗽还没有好。不能吃，我吃我的呗。多吃点那2个，辣椒少。好。有姐姐在正好，啥都不用干，起来吃个饭，上个厕所就行了。幸福，真幸福。你看这个是什么电视？看的挺好看的。你也看了吗？这是我们中国的一个那个历史剧，就是中国以前嘛，以前的历史剧，而且这也是真实的，就是真实发生的。这个是我们中国的那个第一个皇帝。你知道皇帝吗？不知道。就是一个国家最大的一个，就是以前的皇帝嘛，现在没有了，以前叫皇帝。是我们中国的第一个皇帝。就以前的中国，中国不是这么大哦，它分了好多国家，小国家嘛。然后后面这个人就是把它全部，就是给它弄成一个国家了，就统一了嘛。这是真的，第一个皇帝嬴政，秦始皇。就刚才那个男的。很好看的，以后没事跟姐姐也多去看一下，多了解一下中国历史。好啦，1个1牙。
又要做什么好吃了？给你，在网上看了，我不是刚跟你说了吗？在网上看了一个止咳的方法，给弄点止咳的。哦。喝一下估计能够轻松点。好。看一下我准备的食材。葱白、生姜、橘子皮，还有冰糖。只有这个是你要给我做的。我想尝一下它那个味道是怎么样的。等下尝一下就知道了。好。反正喝点润肺、止咳、化痰，对你这个咳嗽都是有作用、有帮助的。因为要不然你就吃药呀，吃药还是喝这个？我看到时间看，我先尝一下你给我做这个。冰糖要多少？今天估计不好喝。不要太多哦，不好喝要多放点哦，不然太苦了。对。好。够了吧？够。好了，那个趁给你煮汤的时间，我把那个热水龙头换一下。行。我们是1年换一个，1年换一个。这东西。1年2个，哪里1个？1年2个哦。换一下，买了个新的，这个又换了。好。这是要干嘛？把水关了呀。哦。关水，等一下换水龙头一下。这个是水，我都不知道水，我们家用的水是从哪里来的？从地下。地下的。地下走过来的。关好了。好。你会换呀？会换不？这有啥好换的？很好换啊。放这个就是害怕水冻了吗？对呀，害怕水管冻了呀。哦。来看一下。这先把水通了以后再插电的。没有水插电又是烧坏了。哦，好。哇，有热水啦！你这个上升了。试一下。你先试一下，你先洗个手试一下。太烫了吧？不烫，30度有啥烫？我害怕烫。这个要不要？不要了。可以买算了，扔了。赶紧扔，等下爸爸看到爸爸又捡回来了。好了，水龙头装好了，该我叫我姐姐过来看吧。我姐姐经常做饭、洗碗什么的，今天终于有热水了。不对，待会儿我忘了，那个点了。我忘了，不，那阿公那个，咱们。这个看，这边是热的，然后中间听到当一下，它就停了，然后这边是冰的，然后关的时候，当一下就停了，会了吧？好了，你的汤好了，秘制。哈哈。
咋了？看的比药还要难喝。肯定比药好喝。是吗？嗯。那我尝一下。稍微晾一下，太烫了。晾一下，你尝一下。好。那我来尝一下了啊！你做这个，我能不能喝下去？喝不下去也要喝，比药好喝就能喝。好黄呀！好喝。没有那么难喝是吧？那个生姜那个味重，有点重。还有橘子皮儿。葱味呢？葱有一点少。有点少。好辣呀！喝，这碗喝了绝对有效果的。好喝，是你做的，必须要喝。酱的，pre。我姐姐说看都感觉很苦的一种。那我尝一下吗？我说不苦，就是有点辣。有点辣哦。Rwe sing pork gede。好了，不喝了。厉害厉害。好了，喝了就那个睡一下，要多休息多睡啊，身体养好了，身体也舒服，想吃啥也能吃。你也休息吧。去吧，去睡觉去吧。我坐一会儿。上是烧水，请检查水壶是否有水已把水壶上。